这地方有很多那个蚂蚁，所以我现在要把它挖出来，要不然等下那个挖机上来就把它给挖烂了。这些蚂蚁如果让那个大叔看到的话，他就挖走了。phân đất láo này mình phải chảy tiêu đất không đi bây giờ có gì đâu tàu muốn đi nãy cả chỉ một tôi nó có yếu chúng mà chỉ có liếng tàu à có 种子就是母的没有种子就是公的哦你看这里有好多这长好多这些等下我要把它给挖完要不然等下这个挖机挖到了就坏了我给你这个走的走的你要你给我打我的去有个单位现在有个单位走的我啊现在你会不会这些没晒了的想念这要不干你们这个白夜店了这是我我老有一天那边关完有一天啊你们关路呢你看我全部都挖完了这里是我那个奶奶的那个地所以我就把它全部都挖出来因为在这路边我不挖出来的话到时候那个人家路过就把它给挖光了特别是大叔如果是让大叔看到这一大堆的肯定笑的牙齿都要掉了我让我哥把那背刀背上来了然后等一下把它装回去明天我再拿去种哎哎全身湿透了还好有一个雨伞已经湿完了哇天都快黑了突然来一场这个大雨不得了这回真的是失身了太不容易了我们现在上去看一下明天还得继续看一下给你倒点了多这边我们还要修到那边一路修上去不修上去的话我们务农的时候要摘一些那些果子都是用那个马来驮的现在把这路修好了就用那个可以开车把它拉过来这样就省时省力交通方便种什么水果都很方便现在这雨已经停了我也有全身湿透就挖了这地方满满的一个这个背兜谁的时候给我打电话干嘛都住的别地好嘛等咯你看满满那个走了回家了回家了还漏了个东西还漏了这个扳手啊
有。